养长寿花，给它浇点胡萝卜水，延长花期，花朵呢越开越大，越开越精致。长寿花呢大家都不陌生，如果的想让这个长寿花呢这个花朵越长越大，越开啊越精致的话，那我们可以给它浇一种水，那么这个水就是胡萝卜水。我们把胡萝卜的切碎也好，给它弄成这种越细小越好，或者说是用擦板啊把这个胡萝卜擦成泥儿，然后加水去给它稀释一下就可以了。稀释之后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水来浇灌长寿花。胡萝卜里面的养分呢能够供给这个长寿花，让长寿花呢开花呀越开越大，也能够延长它的花期。这样呢我们连这个花肥都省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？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胡萝卜中呢它是含有红萝卜素的，它能很好的让这个长寿花呢这个开花的颜色呀让它上色，让它呢越开呀越大。喜欢的花友呢可以点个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